哥，您是老板是吗？哎，您看是这样，我能不能拿瓶酒和您换一顿饭？来瓶酒。对啊，可以啊。这么痛快的吗？因为看你长得比较帅呀。我感觉这拍出去别人都以为我们对了剧本的，这是没有对剧本。感觉像哥你我感觉像哥你这么说，我感觉整的确实像，有点像剧本了。哎，我真的没得过。是没有遇到过是吗？没遇到过。没有遇到过。可以摸一下吧？啊，可以摸。你不光你能摸，你也能叫你身边的朋友这些一起摸。不是，你俩长得蛮像兄弟的，我感觉。我们是异父异母的兄弟，他们在座位生在。看来要叫的话，应该是叫一个会很懂酒一点的哈。选一下哪个酒贵一点？啊，我猜一下。对，猜一下凭感觉，两个容量不一样。你让我选哪个？你好，帅哥。怎么了？粉丝。您是我的粉丝是吗？真假的？你一下这边拆盲盒，那边拆盲盒。哎，对，拆盲盒，感谢。你是山西的？哎，对，那肯定是。我这边已经3个人弄3斤了。哦哟，没少喝，慢一点。要不这样，你说这个盲盒让我猜，跟你想猜，我想猜，可以，你帮我猜一下。也不关你的事，让我猜。可以，别掉了，过来，来，咱们得换场子了，看来是。我已经喝的差不多了，我来猜。哎，哥，哎，你别走这儿。来，慢一点，哎呦，慢一点。你的抖音我刷了无数遍了，我这个月看了你起码20人抖音，我骗你是孙子。我相信。但是没想过他妈我遇到了，我操！哇，那今天真的缘分到了这儿，那我就坐，那我必须坐着。来，我看你们喝不少，一会儿喝点水啥的都行。咱们3个人这一瓶搞完了。哇，这个我第一次见这么大的敬酒。你看，就是已经是每人喝了大概1斤的敬酒，然后是也喝了不少啤酒，啤酒还是2、3种。要不就是选一个，我们一块聊聊天就不喝了，可以吧？那我就再给你们多一个提示啊，这2个酒，一个是湖北本地酒，一个是外地酒啊。我选大瓶儿。难得出来，真的是又换到了粉丝，特别高兴。那行，那咱就选好了，那个就是咱们最后揭秘。我带回去了。OK， 这个最后揭秘，是吧？你们，要不就是听老板都，因为这儿确实也比较窄一点，不行，咱们做一个圆桌一起。可以不？可以吗，兄弟？我重新安排就够了。我看到你视频里面，你在江西那边跟那个什么美女老板娘啊喝酒啊。哇，这个是松叶蟹，又来了，生蚝。太乐是对，太乐就是我们湖北的鱼杂，然后生蚝、牛蛋，然后鸡腰。因为这桌兄弟们确实喝的有点多了，然后这桌菜都是老板安排的。哇，你这整的都是硬菜，都是我们的比较有特色的东西。这个是小八爪，然后我们一起来。好吧。好，我也高兴，咱一块举杯撞一个。好，兄弟，你喝这个是茶。对，其实你不用，你拿这个，你听我的，你拿这个。再相聚老王烧烤啊！哎，没问题，一定要来王哥这儿。王哥今天这个菜太硬了。在下一次相聚山西，那更好了。来，干了。我每天带着我媳妇儿看你那个视频，我操，我媳妇儿说。你在武汉来说，你想试吗？我媳妇说，这帅哥酒量咋这么大嘞？喝不醉嘞？你是跟美女喝酒，你这酒量好。我看了一下，我觉得真的这个热情真的是已经感受到了。要不咱们就先猜一下酒，看看你们选的怎么样啊？我觉得本地、外地，赌一把是吗？可以，一包烟可以，可以就行了。好呀，拿烟子啊。来，绝对不拿印子。来猜，来，过来，你再看一下，哎，这个是本地的黄鹤楼，楼20，我给你买一包烟。这瓶酒的话，咱今天不喝，你们先留个纪念，留着咱们下次喝，没问题吧？我这俩兄弟确实也喝的不少了。对，必须再约一顿。OK 噻 ，OK， 行，那我们下次再聚啊。这几个兄弟今天真的是没少喝，这就剩下王哥，你这一桌子菜，你整太多了。好，3个人把它干完吧。啊，我加油吧。这是精品5家大生蚝。哇，就是这个壳子不一定多大，但生蚝你得看它里面这个肉，这个是真肥哈。烤鸡，对，柴火烤，下面是鸡汤。粥哦，海鲜粥。你们吃了没？要是没吃的话，就是可以一起吃一点，因为这个我们真的吃不掉，兄弟。可以，你把老孟也叫过来嘛。本来我是一个以酒换饭，客人换了，没有和你换成。我觉得这桌饭怎么也得1800块，受不了。我们这里东西买4回的。主要是啥？我就感觉哇，你这吃亏了。你看别人都说
天上九头鸟，地下湖北佬。你就是湖北人很聪明，不会做这种亏本的买卖。你这是不是有点的亏了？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就是现在我感觉大家都是一门心思想搞钱，有时候真的是没有办法。有时候，其实身边需要你的人，他会越来越多，我们的责任应该是越来越大了。然后可能别人都会觉得，哎，生意还挺好的，店里是吧？应该就不会有什么烦恼是吗？对不对？但是其实你想的东西会很多，店里面呢，是不是？主要的我觉得想法烦恼还是在店里面。来，咱们一块儿干一个。来，再整个油边哈。哎呀，大哥，你吃饱没？我吃饱了。哎呀，你这东西真的是整多了。吃个油边，咱们去开下酒呗。我也吃不动了。这个酒也开吗？也不能让你啥也没有。你看，你说兄弟开了那瓶酒，那这瓶酒我就送给你 ，OK 吧？但我感觉这个酒，它应该要价值比这个还要高一点。大哥，那你就揭秘一下，因为这个送给你了嘛。你猜一下，对，撕烂就行了。如果最开始我选，哎，我猜对了。猜什么？我刚看最开始都说了，我把那个酒猜的是毛铺，是吧？这个我说毛铺的哥哥，我猜对了。来，那给镜头看一下，这个是飞天茅台的小酒，哥今天真的是吃的很好，而且喝的也很高兴。来，那我们就把这个，哎呀也不，我这儿还有一点点，咱们把杯中酒清掉。哎，看镜头，3、2、1，交换成功。